我是家电维修邓师傅啊，这是一台 DVD 啊，就是客户说拿到别的地方去修过啊，修的话他说没有配件，修不好。客户在家里就是说碟片放得好好的，就是突然间进出仓就不行了。进出仓不行，像这种情况啊，我们螺丝已经拆开了。这种情况进出仓不行，它这里一个皮带，要么皮带就是打滑，或者皮带断了啊，这个很常见的一个故障。但是这里呢，它这个皮带啊不打滑，皮带还是好的。我们插上电看一下，插电，看没有？这个转能转得很正常啊，不到位，一直在转。哎，它这样出仓也出不了。看到没有？这点我们把这边打开看一下啊。我们把这个螺丝打开，这个支芯看一下。哎，这个就拔得出来啊，一下就拔出来了。它因为这个卡断了，这里卡断了。哎，这里有个横卡断了。哎，这里还有一个啊，这个是到位的，你看。进出仓到位，这里也断掉了，它那个有一个伸出来有一个那个杆的啊，这个也断掉了。那这种情况的话，我们就要换整个支芯，因为它这个也找不到了嘛。换整个支芯的话，我们现在手头上有一个这种支芯啊，它这个是索尼的啊，这个是索尼支芯，那我们用这种索尼支芯，哎。看能不能来改装它，换整个支芯啊，其实很简单的啊，就是像有个这个一个接口，这边一个排线，这里一个排线，这些排线这个一般都是对的啊，它索尼支芯嘛，这种支芯，我们先把这个排线要取掉它，你看，取排线的话要轻轻的把这个关头啊。关头这个排线，把这个卡往外面扳一下，哎，轻轻的拉一下这个排线，就取掉了啊。这个关头排线取掉了。跟是这个主足马达跟这个磁浮马达啊，你看这里4条线，还有一个开关到位开关，这就是6条线。这个拔掉，这个就是一个进出仓马达，还有2个进出仓到位开关啊，这样就是5条线也拔掉。我们来对比一下这2个支芯啊，这2个都是索尼支芯，看一下啊，因为这一边跟这一边啊都是一样的啊，你看。这个线的顺序也是一样，主足马达，在这个磁浮马达，这个就是开关到位开关，微动开关啊，在中间，这个一样的啊，就是在这边进出仓这边啊，看一下这2个啊，这2个一个进出仓，看到没有？进出仓的这个红线跟黑线相反的啊，其他的都是一样，插口一样。我们插上去看一下效果。用这个啊，先装上这个排线啊，关头排线，先把这个拉出来一点点。哎，一定要插平，再把这个压进去。2边同时压进去啊，压到位，这个关头排线就装好了。这个是这个中间这根排线就插这里，中间的排线就对插，装到位。舱门啊，放碟的这个舱门把它推出来一点啊，这个中间这个排线就好插一点啊。这一根就是进出舱的排线，你插上去。好，这样我们先试一下。插电，它就出来了，说明这2根马达线反了。马达线反了，我们可以直接把这2根线调过来也可以啊，也把这个线
调这个线也行啊，调这个进出仓线，我们把这个线调过来。哎，这样就把这2条线调过来了，就是它的正负值调过来啊，正负值调过来以后再开电，哎，这样正常了，就到位了啊。这样到位了，我们再试一下读碟，哎，很顺利哦，哎，读出碟来了啊，说明这个支芯是没有问题的啊。读出碟来以后，我们现在把这个面板也要换掉，换过去。因为它这个面板你看一下，还是尺寸不一样。这个一拉就出来了啊。同样把这个也要拉出来，要敲开，这样就敲开了啊。把它这个装上去啊，这个才跟这个配套，它那个不配套的。你看，再留一点啊，我们用这个胶条，把4个胶全部固定好了，现在就正常了啊，装到位了。看到没有？读碟正常啊，进出仓看一下。哎，现在很好了啊，这修复成功啊 ，OK。